来玩这游戏怎么了？线上多人即时游戏啊！哎，这是女的、哦。Are you kidding me? Are you kidding me? Are you kidding me? 啊，算了啊，算杂波会啊，都没屌啊！啊，选个男的、啊，怎么办？玩光头好了、啊。我第一次觉得光头还比较帅耶，其他都不行耶。哎呦，哎，头晕了，蹲下，跳，他现在感觉好多了。啊，玩个男生啊，真的是完全没有香度。问题是那个女生做成这样子啊，就没有玩的动力耶。哦，我拿石头，有没有什么野兽可以让我？哎，不是，这是野兽吗？沉默的攻击，拉达，沉默的攻击，丧尸哦，全部拿走，受伤的食尸鬼，东京食尸鬼。东京酸种，哎、欸，我刚刚有看到木棒、欸，哎，这个是沙盒游戏吗？来这边有那个啦，商店礼包、高级会员什么的、喔，啊，这应该是沙盒游戏哦。这样子相比啊，一两年前那个黎明觉醒反而比较好、欸，对不对？嘿。光头攻击，跳，什么东西啊？刚刚是伐木嘛，现在是采石，小石矿，制作一把斧头，哎，还不错哎，它可以直接这样做哎，没有在搞什么工具台之类的啊。制作长矛，你看他直接这样子就能做了、欸，这一点还 OK 哦，省时省力。那是一只雄鹿，在哪里？不要给哥哎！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啊你，啊我这个长矛哎、欸，我有装备起来吗？哎、欸，我有装备起来哎、欸。在哪？切换一下，在哪里？靠腰在下面了、啊，点下面就行了、啊。耶耶耶耶！菊花爆菊！我刚好没有，好像没有插中、欸。Gotcha. 一枪毙命嘞、欸！直接点中间下方那边就好了、啊。你有什么工具啊？直接点就好了。画面做的还行啊。还 OK 的哦，还挺精致的啊！你看这个线条，这个男人多么有魅力啊！光头捡东西，光头跑步，收集四个石头啊！又来了，这种类型的最麻烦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啊，开始啊，又开始要去采集了，这很耗时间啊，这种类型的，所以我本身就很不爱玩。收集五十个木头，生萤火，萤火，啊，哎，不不不，石头还是不够啊！哇，我可以逛一下吗？我不想再砍了。又在那边一直砍啊，然后一直在慢慢制造，慢慢制造。哎、欸，我在体验期间内啊，不能再做这些事情啊，我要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，好不好？
下面生萤火啊。家庭。好了。肉、木材，开始。这样就有食物了。好简易哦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Delicious. Delicious，章节觉醒，完成了。下一个地方，跟踪血迹。那我的长枪，我的长矛需要准备好。喂，借我擦一下。At least this means 'What's there are that? others out there.' 不能擦了，它是蓝的哦。需要一个背包。哦，要出发之前，还要再做一个背包起来。背包长怎么样？雨水收集器啊，有好多东西哦。来啊，堆肥箱。哎啊，背包在哪里啊？好，这里第一个。好，我现在背起来了啊。总算要过去了没？来了，蓄势待发了，正在载入，这是我的奖励。哦，冲刺，哎，消耗15体哎，所以这个不算是无接缝大地图啊，它好像就是一个场景一个场景这样子哦。那进一个场景是要读取，也是太久了吧？前往营地，知道下个章节去了。隔离营地。What's that? 有一张纸条。哎，食尸鬼在哪里？我想要拿斧头战斗，哎，拿斧头。是啊，斧头帮。嘿嘿，千军万马来相见，还有没有其他食尸鬼啊？哇，我要走到那么远的地方哦，收集25个纤维。这边有没有什么其他敌人啊？我现在拿这一把长矛已经变成张飞了，丈八蛇矛，好不好？哦，手机真的是在变烫了哎。嗯，这种大事件呢，真的是不适合用手机玩，那这适合用电脑玩的。发电站，哦。千军万马来戳戳，凶吗？还有没有？Here's something. 这里面有没有敌人啊？斧头帮，接下来下个地方有没有 BOSS 啊？返回基地不会吧？救人哦，要回去哦。评价我们的游戏，应该不用了吧？那其实啊，它就是这样的场景的，好像就直接这样子可以移过去的。嗯，整体哦就稍微普通了一点，喜欢的话下载玩看看吧。大家拜。